欢喜艺廊来看文学大师白先勇的经典小说《孽子》改编做舞台剧，当日做巡回演出。美丽同婚已经合法的台湾，继续带予观众满满的感动。白先勇的经典作品《孽子》，梁子甲阿凤一对同志恋人的故事，即马被改编做舞台剧，伫全台巡演。演员利用丢弹伫空中旋转，跳出同志之间不悔的爱。我看了总是忍不住，到了什么地方，不知道是不是戳中了，哎呀，老泪纵横。白先勇哪讲哪笑，你讲明明这个角色台词拢是家己上爱熟悉创作，不过每看一摆舞台剧的演出，伊原忍不住流目屎。因为40年前写这本册时，台湾保守的社会气氛，这同志有够辛苦。男孩子、女孩子成长很不容易的，每个人都经过心理上的煎熬。演员表现出业主对厝的愿望，更加加强表现出原作品当中讲较少的爸仔囝亲情的悔罪甲救赎，以及坚定的友情。随着2019年台湾总算通过同婚，即马舞台剧展开巡演，业主的存在嘛产生新的意义，带你大家好好啊，搁感受一摆。